翩翩少年，策马扬鞭，青涩的脸。 总随。 到了吗？嗯，呃，啊，哎，到了，伙伴们下车吧。嗯、呃，再给我一分钟。嗯，下车了，快点拿上行李。眼睛完全睁不开啊！这么快就到了。 哎，真是的，这毛毛雨真令人讨厌，衣服都湿了。哎，看到校园了。好了，各位，我们赶紧出发吧，校园就在前面。话说，这里是山里吗？还真是山里啊，我手机都没信号了。 这里不会是隐藏在大山里的贵族学校吧？漫画里都是这么演的。搞什么？大门是关着的。我去旁边的传达室敲敲。你们等一下，我和你一起去吧。顺便帮我问一下这里的 WiFi。有人吗？ 过来一下，怎么？从这里的窗户可以看到里面，传达室里面好像没人。传达室不都应该一直有人值班的吗？嗯，不太清楚。总之，我们先回去吧。哎，怎么样？问到 WiFi 密码了吗？一边去。 哎，各位，传达室好像没有人在。什么情况？今天放假吗？我天，我不会在放假的日子里起来上学吧？今天肯定不是放假的日子。对对对，对按照流程，我们应该通过传达室的电话通知老师来校门口接我们。现在怎么办啊？今天下雨。 操场上也没有人，不会出什么事儿吧？一直待在这里也不是办法，这样，我们先进校园吧。等碰到了同学和老师呢，我们再直接去校长室报到就好了。哎，洛洛，你说呢？啊、嗯？哦，那就先这样办吧。走吧。 这里应该就是教学楼了吧？那我们赶紧去找老师吧。洛洛，那边挂着医务室的牌子，我们先去那边吧。抱歉打扰。咦？怎么也没有人？这里也没有人，传达室也没有人，难道发生了什么事吗？ 好像是门口发出来的声音，我们快去！大家没事吧？刚刚发生什么了？学长，我们没事儿，是方祥瑞刚刚把教室门踹开了。啊！ 没有人，没有人。喂，孙一航，你那边怎么样？我、哦、这边也没有，东边的教室里一个人都没有。咦，一个人也没有吗？这到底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呵呵，这是个整人节目吗？等一下，你们看墙壁上的公告栏，这里。 好像不是四中，雨雾中学，这是哪？未完待续。 人群外，午睡后发呆，有个小孩正向我走来。你阳光，你的巧怪，你背着吉他笑着像我 say hi，跟着节拍在加速飞快，小小舞台有你更精彩。闯过的失败，现在被红地毯，梦想在眼前汇成一。 就在家里开始彩排，我听到你的声喝彩。